好想买那台法拉利啊！天天秀豪车，今天峰哥带我去实现法拉利的梦想，走！接待我的粉丝去实现他法拉利梦想。我不是你的粉丝，我是你的技师。自作多情。峰哥竟然带我来边总这里看车，哎，这不是小刚那台限量版的马丁吗？哇，碳纤包围，什么时候我能拥有它呢？边总那个车我看了，车况非常好，我很喜欢，但是荷包不太够。我给你报那价格也算实价了，没什么空间了。给点空间嘛，我是你粉丝来的啊？是吗？我关注你5年了，边总。抖音我都没做5年，我去年才开始做。峰哥，还喝？峰哥的爸爸，我峰哥。边总这个价格，哎呀，哎，峰哥你来了。这个有点，我把自己当晕。哇，可以做生意嘛，卖车可以不赚钱啊，但是这个跑道还是要交。法拉利钥匙，哇，4.3 V8 自吸，490匹，死亡模式，赛车防滚架，哇，碳陶碟，10几万一套。看到你们喜欢的二手车，不要太激动，不要光看外表。以下几点你们一定要看，然后要看一下有没有水泡、火烧，有没有小表，要仔细看一下车架有没有事故的痕迹，还要确定手续合同。这车我提走了，有什么法拉利的问题告诉我。恭喜成为法拉利车主，好好干，不好好生不修了。